周老师，我们广播站还缺一个写广播稿的同学，今天那个女生是我们的语文课代表，她的文章写的挺好的，你看一看。哪个？就是那个说起话来断断续续的。哦，那个女孩啊，她如果想加入的话，让她明天再来一趟吧。好。夏子，我们广播站还缺一个现场演奏的同学，你有没有什么人选可以推荐？我有个朋友很喜欢音乐，弹吉他弹得也很好，不过他的吉他被教导主任没收了。如果能够在广播站里弹吉他，他应该很乐意加入。教导主任是吧？我知道了。蓝天野啊，蓝天野，我还没好好说你呢，在学校不好好学习，你弹什么吉他啊你？这吉他呀，我劝你啊，快甭想了。什么时候毕业了，什么时候再拿走。老师，还有，考不上大学啊，你也别想拿走啊。进。啊，周林老师，有什么事儿吗？主任，广播站要做一档音乐栏目，需要乐器，所以我来问一下，看看学校有没有多余的乐器，比如吉他之类的。我这儿正好有一把，待会儿你直接拿到广播站去。那正好。你看什么看啊？这学生来学校不是要好好学习吗？你的吉他先放广播站，周林老师代为你，替你保管一阵子，好好学习，听到了没有？吉他呢，你先拿走，好吧？那谢谢主任，我先走了。还愣着干什么？回去学习去。周老师，蓝天野，你还惦记着你的吉他呢。老师，这把吉他对我很重要，但是很遗憾，吉他你不能拿走。可是，我跟主任说的是广播站需要用吉他，所以你如果想弹吉他的话，就加入广播站吧，这样你还可以有一个地方可以光明正大的弹。加入广播站？当然，要想加入广播站，也是需要通过考核的。明天中午我们开会，记得来参加。你找我，什么事？明天广播站开会，周老师问你愿意来吗？我，周老师听说你作文写得好，想请你帮我们写一篇广播稿。好，好的。Yes。 你发什么呆呢？我等你那么久。周老师让我明天去广播站开会，还夸我文章写得好。你说是林太太告诉他的。我就说嘛呀，走。你怎么在这里啊？你怎么阴魂不散的呀？你才阴魂不散呢，你来这儿干嘛？死缠烂打。你再说一遍。死缠烂打。你果然来了。对啊对啊，我来了。你果然还想跟我一起回家。你好，你好，好了，很高兴大家能加入广播站，这是我们广播站第一次开会，今天开始，你们和我们广播站就是一个小团体了，希望大家能够跟广播站一起成长。以前呢，广播站的主要功能就是播放音乐，朗诵诗歌、散文，但是我觉得，既然我们建立了广播站，就要做出一些不一样的东西来。所以，我要给大家布置一个任务。什么任务呀？第一期节目的选题和策划。苏灿灿、蓝天野、徐美丽同学，这也是你们进入广播站的考核。嗯，我们不是被录取了吗？那只是面试，节目策划才是真正的考核。嗯。苏灿灿、蓝天野，你们两个一组。徐美丽，你和林嘉泽还有陶雅婷一组。你们可以给他们的节目加一点有趣的东西，如果顺利通过考核，你们将正式成为广播站的一员。老师，我会努力的。期待看到你们的成果，大家加油。那老师，我们先走了。好，老师再见。哎，再见。再见。
古典音乐是一个很大的课题，我打算从一种乐器入手，中间可以加一些音乐家的事迹和经历。 K331 这个普及率也挺高的。K331 要是什么呀？莫扎特的 A 大调第11号钢琴奏鸣曲第三乐章。就是土耳其进行曲。这个蓝天野不会偷偷回家了吧？哎，这怎么有把吉他？不要动我的吉他。这是你的吉他，你会弹吉他？到底什么事儿？当然是找你讨论广播站的节目了。周老师让我们合作完成任务，就是想考验我们。你难道不想加入广播站？我自己能完成。你怎么还在收集糖纸啊？我就差两个颜色了，你看我收集好久了呢。你广播站节目准备怎么样？怎么看你一点都不急、啊？别提了。还不是因为某人，我现在也是没办法，只能干点其他事来转移一下注意力。你呢？你们准备的怎么样？我压根儿就听不懂他们每天在讨论什么。美美丽，你说我们能顺利进入广播站吗？能吧？肯定能。起啊，不用。为了提高大家的文学素养，以后每节语文课，由一名同学给大家讲解一首课外古诗词。内容呢，我们是抽签决定，顺序，咱们就按学号来吧。第一个，《蓝天野》。蓝天野，还有两天就要交稿子了，现在什么都没有，你有什么想法吗？我们可以讨论一下关于广播站节目主题的。让开。我不让，你难道不想进广播站吗？你今天不跟我讨论出一个结果，我是不会让的。你会弹吉他，我可以写稿子呀，我们俩这叫做双剑合璧，天作之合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不会拖你后腿的，我已经写好两个方案了，你要不要看看？蓝天野，主题民谣、青春、梦想，还有什么呀？该死的蓝天野，挡我道路，毁我青春！不行，为了林嘉泽，我一定要加入广播站。你要吃吗？拿走。你吃个吧，很好吃的。吃了。怎么样，好吃吗？那我们今天讨论一下广播站。我想一下这首诗。今天是你啊，你抽到哪首啊？击鼓，我很喜欢这首诗的。
死深契阔，与子成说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，是不是听起来就很美？你们女生怎么就喜欢这种情啊爱啊的东西？才不是，这首明明讲的是兄弟战友之情，击鼓是战争题材的事。这两句的意思是说啊，当战争真正来临的时候，士兵向他的战友告别，并允诺同生共死。今天是咱们古诗词讲解的第一天，让我们掌声欢迎蓝天野同学给大家讲解《诗经·击鼓》。南哥，不错嘛，是不是有高人指点啊？你这个汤汁可以给我吗？就差蓝色了。垃圾装好。本子，啊，你不是要讨论主题吗？Beyond的秘密警察，我用荧光笔把这首歌圈出来了。我说喜欢你啊，行了吧？哎，你怎么走了？你还是自己弄吧。你这怎么这样？出尔反尔的，刚刚还答应好的，有没有点集体荣誉感啊？看看你别跑，今天该你打扫卫生了，一点集体荣誉感都没有。自己也能行。早上好，周老师来了吗？你自己不会看吗？你要弹吉他？烦不烦？我们俩是一个组的，你想好弹什么了吗？总不能我们两个人交两个作品上去吧？不用你管，这是我写的词，曲也有了，你就弹一下，到时候周老师问起来，你就说我们俩一起完成的。你会写曲子？我哪会啊，我听别人弹的，这曲子真的很好听，我哼给你听一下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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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样，好听吧？你从哪儿听来的呀？我那天路过音乐教室，听到别人弹的。没经过别人允许乱用别人东西啊？我这哪是乱用啊，这一听就是流行曲，肯定是音乐教室有人在练习用的。哎，怎么了？你知道这首歌的歌手？你觉得这首曲子不错？嗯，旋律很好听，一听就忘不了。完了吧？什么？歌词。你愿意帮我弹曲子啦？
你们还挺积极的，来这么早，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那给你们几分钟的时间练习一下，等一下表演给我看。嗯。你看过这曲子吗？你要不练一下，弹错了怎么办？错不了。别那么自大。这曲子是我写的。啊？十字的路口怎么走，别多说，是我们的歌。你能别趁机占我便宜吗？没想到这首曲子是你做的，幸亏有你我才能进广播站。歌词是你写的？是啊。怎么样，我词写的不错吧？一般般。你是不是在吃糖啊？给我一个。哇，你这样这么多。右边流走，何不放下那一双忙碌的手。By the time you let it go， 漂亮。You seize the moment， 青春阳光洒落在摇曳山头。我最近发现了一个新出道的歌手，叫 J， 他的专辑好好听。你是说周杰伦的 J 啊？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我听我爸说过他，专辑卖的可好了，好多人来问。就是他唱的歌词我也听不太懂，听不懂没关系，好听就行啊。我预测他以后一定能火，到时候帮我带盘 J。J 是谁啊 ？J 你都不知道？周杰伦啊，就那个，哎呦不错哦，嗯。算了算找几个人包装一下，谱曲填词，也不知道整天听这些有什么用。要是能把一半的心思都放在学习上，也不用像这样每次都是倒数了。你自己都是一个小孩呢，就开始担心别人了。我才不是小孩子。只有小孩子才会说这种话。这次考试题型有所变化啊，史地政为文综，物化生为理综，满分300分，所以你们一定要合理分配好你们的考试时间。好，安静。这是咱们第一次的摸底考试啊，也是模拟分科考试，所以成绩特别重要。我希望你们所有人都能够全力以赴。而且我不希望任何学生有偏科的行为。你选文还是选理啊？随便。你理科成绩这么好，一定是读理了。唉。
我能不能只读语语啊？什么叫语语啊？就是语文和英语啊。我的历史不好，地理也不好，300多分的卷子，也不知道到时候能不能写完。哎呀，这模拟考试都要把人逼疯了，再不放松一下，我非从这跳下去不行。开始了，开始了。你们在看电影啊？嗯，他们刚租来的新碟，前两个月刚上映的大片。真的？什么电影？你看看不就知道了。这个音乐怎么这么奇啊！苏灿灿，这个才刚开始，恐怖的可还在后面呢。这部片子当时在影院放的时候，据说可是吓死过人哦。小心！干嘛呢你们？我听说咱们班昨天晚上惊吓校园怪谈，难道真的有那个比那个恐怖多了啊？那你快给我讲讲，他们说你看见了，你看见什么？不敢想。哎呀，你就告诉我吧，他们到底是什么样的呀？是不是就跟电影里面长得一模一样？嗯。男的女的？女。穿什么颜色衣服啊？白色。那后来怎么样？后来我就被他叫到了办公室，还要写3000字检讨。啊？苏珊娜，我发现你有一个天赋。什么天赋啊？可以完美避开所有正确答案。多谢夸奖。哎，别看。绝地反击根本不用复习法，这是什么呀？就是你在考试的时候拿支红笔，一边做一边给自己打分，老师改卷的时候就会以为章已经改过，直接跳过。哎，范范，那这个是什么？上吊复习法。你在考试前上吊，人在快死的时候会回忆起自己的一生，当你想到课本内容的时候，立刻跳脱出来，以便达到考前记起所有课本内容的效果。笑什么笑啊？也不是没有道理啊。歪门邪道。哎，这明天就要考试了，我感觉我什么也不会。这次数学我要是再不及格，我妈肯定打死我。那句口诀怎么说来着？三长一短选最短，三短一长选最长，长短不一就选 B， 参差不齐就选 D。以超为主，蒙为辅，超蒙结合必能及格。我说正经的。我说的是正经的啊。试卷中有70%都是基础题，考试的时候合理分配好时间，遇到难题先跳过去，及格是没问题的。真的吗？最后两道大题不是熟练就是怎么回事？你把公式写上去，学上得了。上吊复习法要强。上吊复习法。那个公式，公式，公式，公式啊。念到名字的上来领一下月考试卷。王雪瑜，
132分。赵明畅112分。苏灿灿。苏灿灿，你知不知道咱们全班的平均分是多少？出去看看，你这个成绩比吴东还低。今天把错题改过来，把自习的时候交上来。这都是课堂上讲过的题，还考成这个样子？上课的时候你干嘛去了？还愣着干什么？回去吧。没事，我肯定比你好。沈庆元122分。等会我自己去交。早上的时候就看到你做这道题啊，做了多久了？不是我想的那么难，那我到底怎么找的？那您好好看看到底是怎么找的。您别不说话，这样我很紧张的，不要放弃我。你是白痴吗？这么简单题你做一天？干嘛只骂我？这题出的也很奇怪。自己蠢，不要找借口好吗？那到底要怎么做嘛？好了。竟然真的解出来了！哇，王天野，看不出来吗？你整天睡觉还是挺有两下子的。考试成绩都拿到了吧？上次我说了啊，这次成绩是分班的重要依据。为了让家长能够了解你们的情况，咱周五下午举行高一年级家长会。怎么又开家长会啊？烦得又死了。别说了，这次家长会特别重要，每位家长必须到场，不然的话，我就只能去家访了。不是吧？嗯，爸妈，嗯，跟你们说个事啊，周五开家长会是吧？找你爸去。你怎么知道？你大舅给我打电话了，他跟你舅妈都太忙，咱们家得出个人给婷婷开家长会。哼，你就向着你那娘家人，自己女儿不管了？这不还有你呢吗？往年给灿灿开家长会都是你去的啊，老师都认识你了。老规矩，我给婷婷开去。你说这婷婷和灿灿在同一个学校，同一个年级，每次开完家长会，我哥都笑着就出来了。我被这老师损的呀，恨不得有个地缝我都能钻进去。这回我也想尝尝被其他同学家长羡慕的滋味。我也想啊。我到底是不是你们亲生的了？开玩笑，开玩笑，开玩笑。我女儿家长会我一定得去。爸，你放心好了，这次绝对让你有面子。我这次英语作文啊，满分；语文成绩高分。到时候我们班主任肯定说，苏灿灿家长啊，教育有方啊。那好啊，太好了。对了，爸，嗯，到时候别跟我那个同桌的家长讲太多啊，对他刺激太大。你是不知道他个英语跟语文成绩啊，简直可以用惨烈来形容。不说不说不说。看着没有，咱女儿多么心地善良。真的呀，她学习成绩这么差，你怎么能跟这种做同桌呢？这刚高一，把你的学习成绩给带差了怎么办呀？哎，老师安排的呗。不行，我得找你老师谈谈。
这古代还有孟母三迁呢。就是。环境的影响很重要。就是。爸，我们班班长成绩可好了，他叫林嘉泽，而且他不光学习成绩好，还会弹钢琴呢。你说我要是跟他作为学习同桌，到时候学习成绩不仅提高了，气质说不定还要质的飞跃呢。什么气质不气质的，你把成绩给我搞上去我就阿弥陀佛了。赶紧吃饭，吃完饭看书去。哦，天爷，你真的不打算叫你爸妈来啊？烦。我知道你在烦什么，你爸妈肯定比你独立。你爸妈跟你又没仇，就你那成绩，读文纯属自讨没趣。你那脾气，最后肯定只能有你了。要我说，不如找个人来扮演你爸，运气好的话，说不定能瞒个滴水不漏呢。不然黄老师家访，你可就躺了。好主意啊。不过，还有一个问题啊，要是我爸妈来了，你肯定就穿帮了。嗯，会死得很惨。那还是算了吧。你这样可不行啊，人生观太消极。那就只有一个办法了，我也请教家长。阿泽，这不像你的办事风格，这次未免也太不靠谱了。没办法，之前说给我们俩的球友就这两位有空。你选哪个？过来留给你。选他当爸爸，只有苏灿灿这样的傻子才会信吧？就说是遗传母亲的基因。那我妈得是张曼玉喽。其实啊，你仔细看，那光头长得还挺可靠的。我仔细看过了，其实和你长得挺像的。但是他那冷峻的气质，跟你跟他呀。可我还是想把好的东西留给你。既然那么优秀，那我们就公平竞争，赢的人得到他。输给你还不甘心？哎，你爸妈呢？还没来啊？对啊，都这个时间了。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姚同学，你知道那个蓝天野在哪个班吗？蓝天野，高一班，那个教室。啊，行，知道了。哎，同学。叔叔。你知道那个蓝天野在哪个班吗？高一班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你好，这位家长，请问高一一班怎么了？啊，就这儿。哎，你好，你也是这高一一班的学生家长吗？对。你平时有没有开过家长会啊？还是小学的时候开过。哦，我这平时工作也忙，从来没有给孩子开过家长会。你知不知道这开家长会有没有什么注意事项？应该没什么吧。你孩子成绩怎么样？还可以吧。那你还担心什么？我都不知道我们家那小子在学校表现怎么样。走吧。叔叔好，请问您是谁的家长？蓝天野。蓝天野。